把你的笔记本拿出来哦，其他东西哦，请你把它收起来。其他哦，跟我们现在上课无关的东西，好，请你把它收起来哈。好了吗？来，动作快，好，来，许哥，你的笔记嘞，哦。为什么没卡？他就写那样了。好烦哦！他这样选择题会写错。不会。呼吸相反。来。好啦，安静了哈。我们这堂课呢，我们从这个东西开始。来，所以请你把标题写上去哈。我们这345呢比较接近我们课程的尾声哦。我们这边其实谈到了一个跟数列级数有关的问题。那根据我对国中课程的了解哈，各位同学在国中的时候，应该对什么东西是有一点概念的呢？应该对数列这一个名词是有一点基本概念的。来，我们来看一下哈，什么叫做数列？我会从基本开始讲哦。数列英文叫 sequence， 好 ，S-E-Q-U-E-N-C， 好，叫 sequence。来，好了，不要讲话了哈，集中精神哦。我们现在从头开始讲哈。那现在当然我们要问同学一个问题：你在国中的时候，来，你在国中的时候应该有学过等差数列，对不对？有学过吗？等下我先问你，你国中有没有学过等差数列这个东西？有，对不对？好，你今天7号，7号你闭嘴啊，就不要讲话了嘛，对不对？好，跟同学上课的状况，有时候就七嘴八舌，好，就静下心来，好，都从最基本开始教。来，7号是谁？7号，你心哦，你就好。来，我可以问你嘛，什么是数列？既然你国中就有学过等差数列，那我问你，数列的概念是什么？就数列这2个字，在你心中它的概念到底是什么东西？你可以简单的用1句话或2句话说出来。好，公比等于1，公比一样。来，不要讲话，说出来哈。你有听到他在讲什么吗？公比。那同学在讲话的时候，你也在讲话，好，不要注意啊。所以我现在问的不是等差数列或什么数列，我现在问你什么是数列？数列的概念是什么？先让你说什么？就是公比等于1。老师可以说说看。好，你说说看。一排数字，一排数字，这样讲可以，不过蛮简短的了哈。那其实数列的话，如果你要简单的说，就是你把一群数字把它怎么样排成一列，对，就这样讲就好了。对不对？什么是数列？把一些数字排成一列，但是排成一列之后，这些数字它是不是一定具有所谓的规律性呢？事实上是不一定的。好，如果说有些数列，它前项跟后项之间的差距是固定的，我们知道这个叫等差数列。事实上，数列的形态有非常多种哈。我们这个地方先给它一个定义哈，来，一连串的数字，好，我都从最基本开始讲哈，好，写上去吧。一连串的数哈，你把这些数字，来把它排成一列。深思，好，我们就这样。一连串的数字 ，OK， 好。那当然，这个数字哦，有同学问说，老师，这些数字一定是实数吗？我告诉你，也不一定，虚数也可以，好，有 i 的东西也可以，好，就是说数字哦，你把它排成一列。比如说同学国中学过的，举个例子好了，1、3、5、7，点点点，对吧？这就是一个数列，而且这个数列显然
同学看得出来吗？它是一个什么数列？这个叫等差数列，对不对？好，这个在国中的时候我们就有这个基本的观念。那数列呢，我们可以粗分成以下的2种。来，接下来数列的第一种叫做有限数列。那同学，什么叫做有限数列？其实它想法很简单。如果这个数列它里面的数字它是怎么样？是有限的，你懂我意思吗？比如说有100个数字排成一页，它所排成的那个数列，我们就称为有限数列。所以我们给有限数列一个明确的定义，比如说有限的数 ，OK。所排成的数列。对吧？好，把有限的数字把它排成一列。那当然，我们在国中的时候，我问一下同学一个数列，它一定有所谓的第一项，对不对？来，同学我问你像这个1357这个数列，同学它的第一项是谁？叫做1嘛。那这个1其实它有另外一个名称，又叫做什么项？国中有学过，那太好了。好 ，OK。所以有限的数列排成的数列，有限的数呢所排成的数列叫有限数列嘛。那这个数列的话，它一定怎么样？它一定有所谓的首项，也就是说它一定有第一项，而且呢，它也一定会有最后一项。同学，第一项叫做首项，那最后一项叫什么项？末项，对不对？很好，你们国中真的有学过这东西。可以哈，这些名词在国中的时候，同学确实都有掌握到。好，那一个有限数列呢？一个有限数列，我举个例子好了，比如说 A1、A2、点点点，一直到哪里 ？AN。现在这个数列总共有 n 项，同学我们会用，一般来讲会用 A 嘛，可能用别的符号也有可能。这个1、2、3呢，一直到 n 这个叫做下标。这个 A1 代表这个数列的第一项 ，A2 代表第二项 ，AN 代表什么 ？AN 代表第 n 项。我现在假设这个数列总共有 n 项，当然同学你就知道，这个第一项就是我们的什么项？这个叫首项。这个最后一项 AN， 我们就称作末项。好，那像这样子的一个有限数列，我们会以下面的这个符号来表示它。来，好，各位你仔细看哦，数列我们会用这个符号，这个尖尖的花号，然后里面写 AN， 然后这边呢？会画一条切直的线段，然后这边写1到 n。同学，这个写法我跟你讲，你要看懂。这个写法代表说，这个数列它从第一项开始到第 n 项，这是一个有限数列，它总共有 n 项，从第一项开始到第 n 项结束，可以吗？用这个符号我们来表示一个有限数列。OK， 把这些符号它的使用把它想清楚。这第一个这个叫有限数列。然后接下来有所谓的有限数列，当然就会有什么？就会有无限数列。怎么了？那如果它1357，什么东西？那个就是怎么表示？如果它是个像1357你们国中的时候有学过等差数列的一般项吗？比如说像这个1357，这个如果叫做 A1， 这个叫 A2。这个叫 A3， 对不对？同学，
你们国中有没有学过？它会有所谓的一般项。你们国中有学过这个东西吗？比如说它的一般项是谁？2n 怎么样？减1。那 n 是什么数 ？n 是一个自然数，有没有 ？n 等于1的时候带进去是不是第一项 ？n 等于2带进去4减1是不是3？就得到第二项。你们国中有学到等差数列的一般项这个概念吗？是有，因为其实同学，我说实在话，我不晓得你们国中的要求到底到哪里，所以我只能说我讲到什么，然后就问一下你到底国中有学过？你们国中有学到给你一个等差数列，然后怎么去得到它的一般项？有学到这个东西吗？有人说有，有人好像不太清楚，有点忘了。没有讲一般项目，可是会考。哦，知道这个怎么算，但是没有讲到这个一般项的概念。不知道这个概念。因为没有讲到这个名词。好了，那没关系，那这个部分，好，那没关系，哈，这个 ，OK。好了，那我想我们慢慢来了哈。那我们现在定义了什么叫有限数列，同学你了解吗？接下来有所谓的无限数列哦，无限数列我们一般来说呢，我们称为无穷数列。什么叫无穷数列？同学，顾名思义，这个数列，你猜它里面有几项？它有无限多项。也就是说，当一个数列一个数列，好，它有首项有首项，有第一项。然后没有什么，没有末项的时候，就说它没有所谓的最后一项。我们就把这样的一个数列称作无穷数列，它是无穷无尽的。这个数列呢，它总共有无限多项，无限多项，它有首项，但是它没有最后一项。OK。那无穷数列我们会怎么写？A1 是它的第一项对哦 ，A2 是它的第二项，然后点点点，同学，它点点点后面就没有再写任何东西，它就无穷无尽一直下去，它没有所谓的末项，它有第一项，有第二项，有第三项，但是它后面呢是无穷无尽的，一直不断的写下去。那一个无限的数列呢，一个无穷数列，我们就直接用这个符号来表示，就这样OK， 我们就用这个符号来表示一个无限的数列。OK。其实同学概念是很重要的哦，你知道我这个教书有时候教久，我发现一件事情同学，我要一个学生，比如说教球斜率他会球，我问他斜率是什么，他不会讲。所以你不觉得这是一件很妙的事情？就是他会透过很多公式，然后透过很多东西，他去算题目，但是他可能是背了一些解法或者背了一些公式然后去套在一些问题上面，要把答案算出来。可是你问他同学这个概念是什么，他不会讲，他只说我会算，但是那是什么东西我并不太知道。那我想这其实是问题是很大好，那同学。我们把数列把它讲清楚之后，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第二个名称。来，第二个名称你把它写上去。第二个名称叫做级数。我这些名称的概念我会跟同学讲清楚来跟着写吧。级数的英文叫 series，S-E-R-I-E-S。这叫 series。我先问同学你国中有没有学过什么叫级数？有。有学过级数，有听过这两个字？有吧？算有。好，那我问你一下，那个，来，语义，你说级数的概念是什么？把数列的数字加起来，不错。这样讲其实已经具备一个算是不错的概念当我们把一个数列里面的每一项把它加起来的时候，它就会形成一个东西叫做什么？叫做级数。我们给它一个比较完整的定义来，我们把它写上去好，
若 an 好，你跟着写了哦，好 ，an 如果是一个数列，好，我们将数列中我们把这个级数的概念哦，把它画成文字哦，把它严格的把它写出来。级数它是由数列哦所定义出来的。好 ，an 是一个数列，那就像刚才云一讲的哈，就是说你把数列中的每一项用什么号？用加号把它连接起来。也就是说，翻译成白话文就是你把这数列的每一项把它全部加起来，好，全部加起来。所形成的那一个式子哦，所形成的那个结果，好，从 a1 加 a2 一直加到 an， 如果它是个有限数列的话，你把它全部加起来，所形成的那个式子，我们就把它称为由这个数列所定义出来的什么东西，叫做级数，好，这个叫做级数。好，那级数一般来讲，这没有一定，但是大部分的人呢，我讲大部分的人，啊，定个级数我们会用什么 ？Sn 来表示它。那为什么要 S？ 同学 ，S 你知道英文有一个单词叫做加，总和，那个单词怎么写 ？S 什么？我没有学过吗？加总嘛。有一个英文单词 S 开头嘛，叫 S 什么？来问你梦龙，英文标准说 S 什么？不是 sigma， sigma 都后面来。我说 S， 不是有 SUN 吗？大家有学过这个单词吗？不是啊 ，SUN 吗？不是总和的意思吗？上吗？不是头，那个城市里面的那个。对啊，你们有学过这个单词吗？好 ，SUN 嘛，就是总和。所以你看哦，把一个数列里面的每一项，把它全部加起来，哦，得到的那个东西就称为级数。其实有很多学生哦，数列跟级数的概念，他其实有点搞不太清楚。我希望我教出来的学生不会有这个现象。数列是什么？级数是什么？好，你要问你说，同学，数列是啥？级数是啥？它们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希望你清楚，好不好？好，不然到时候就变成题目会算，但是观念是什么不了解。好，那也就是说呢，我们看一下哈 ，Sn 写成数学的话，就是把一个数列 A1 加 A2 加点点点，一直加到哪里？加到 AN， 对不对？把一个有限数列，如果现在我讲的是有限数列的话，把它的每一项用加号把它连接起来，就是把它全部加起来了，好，所形成的这个结果 ，OK， 就叫做级数，好 ，Sn 把它加起来。来，那我们现在对于什么叫数列跟级数，应该已经有一个初步的认识，这样 OK 吗？好，不管你国中的基础如何，我看可能是重教一次哈。好，那有了数列跟级数的基本概念之后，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哦，在我们的课程里面，在这个所谓的
对数、指对数的这个单元里面哦，其实我们要谈一个东西，叫做等比数列。来，我们下一个标题，请你把它写上去。我们接下来要谈所谓的等比数列。国中有学过等差数列，对不对？有吧？国中有学过等差数列。那什么是等比数列呢？我这边还是慢慢讲哦。我们来观察一个数列的结构。好，如果有一个数列，它长这样，2的 n 次方，这样。好，各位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这个数列，它叫做2的 n 次方 ，n 从1开始到哪里结束？8结束。所以这个数列，如果我现在把它的每一项写出来的话，你知道它的第一项是谁吗？2的1次方就是2，那它的第二项就是2的平方是多少？4嘛，然后再来是多少？8、16、32、64、128。然后再来是多少？256，1、2、3、4、5、6、7、8，这个数列如果你把它全部写出来，就只有8项。它的首项叫做2，它的末项叫做256，这样可以吗？那这个数列哦，同学你观察哦，这个数列它有一个特征，它有什么特征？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数列它里面的每一项，你有没有发现它都是前一项的几倍？2倍，对吧？其实你看得出来。OK， 你把这个2乘上2之后，是不是就得到下一项？把4乘上2，就得到下一项。好，那我们这边我们这样写我们观察发现，它每一项都是前一项的2倍。它的每一项都是前一项的2倍。那这个时候，这样写我们讲一般来说这个要写清楚好。其实等比数列它观念很简单，观念很简单。一个数列，如果你发现它的每一项跟它前一项，就是说你观察它的相邻的2项之间，对不对？这一项跟它的前一项，它们的比值如果相等，我会把比值2个字 ，OK， 把它框起来人家以后如果问你什么是等比数列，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这样去回答它。如果一个数列呢，它的每一项跟它前一项的比值都相等的话，比如说同学你看4跟2有没有？4除以2是多少？是不是2？对不对？相邻2项嘛，它的比值是不是都相等？可以吗？这有什么问题吗？没有看得到好，那这样子的一个数列我们就把它称为什么数列？叫做等比数列。而这个相同的比值来，我们这边这样写
这个比值。我们就把它称为什么？这个叫做峰值。来，这个名称哦，把它搞清楚。国中的时候学过等差数列，对不对？等差数列，同学概念是什么？同学，等差数列跟等比数列概念是不一样的哦。等差数列是什么？它的每一项跟前一项的什么？的什么？那个差距啊，就是说你后项减掉前项，它们的差距都一样，那个数列叫等差数列。而那个相同的差距，我们叫做什么？叫做公差。有学过吗？对不对？有学过哈。那现在就是说，定义什么叫等比数列？前后两项它们的比值如果相等的话，叫等比数列。而这个比值就叫做什么？就叫做公比。所以同学你应该看得出来，以这个题目来讲的话，它的公比来告诉我，它的公比应该是多少？公比值应该是2。你看用4去除以2，有没有？公比值是2。OK 好。那我们现在给它一个比较数学的定义哈，来，请把它写上去。其实有时候我这个比较不喜欢写那么多字。我说过，如果是我以前就是我打在奖励上，大家画重点就好，对不对？而现在你抄笔记，可能大家比较有成就感。真的啊。然后现在写起来了。老师没有看人体拿奖金。我跟你说啊，这种东西是没有办法满足所有的人的需求，真的。不满足。真的啊，打奖励有人就说，老师都偷懒，没有打奖励。我讲真的，这有学生说偷懒，然后打奖励。我后来照课本上，然后还有学生说，我们老师上课照本宣科，靠，要什么叫照本宣科？我跟你讲，听他那种话，心里的创伤，你不要听我跟你讲，听他那种话，你真的会吐血。所以应该要怎么教？就这样子，好像老师黑板上写很多东西，这样子代表我是很认真的老师，是这样子吗？我以前不是，我以前都有 freestyle，就是讲义发下去嘛，讲义一人一本讲义，然后就画重点，然后题目就开始讨论这一题怎么做，这样不是很好啊？没有，老师我们班没特例没有关系，我讲这一点都不好。这样历史老师。是啊。哦对啊，老师你说历史老师不会，开始讲这个。历史考试如果要写板书，应该写到死掉。要把那100页这样子。有时候叫我们抄，都叫我们抄快嘛。满足吧。老师他这个历史老师介绍，你打下去。来，把它写清楚哈。所以一个数列，如果它的前后两项的比值叫做 r， 好，那这个 r 当然它怎么样？这个 r 当然不可以是0啊，好。